今天不养生，明天养医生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养之道。鼾症俗称打呼噜，是睡眠中的一种常见疾病，它不仅影响人的休息，而且危害自身健康。据统计数据显示，有超过 30% 的男性及 20% 的女性都有睡觉打呼噜的习惯，而且这类人往往都是影响他人而不自知。从中医的角度来看，打呼噜还是某些疾病的征兆，所以对于打呼噜且不可听之任之。接下来我教给您一个效果显著的小验方，您不妨试一试。人为什么会打呼噜呢？中医认为肺主呼吸，开窍于鼻，它是人体与天气外界沟通的孔雀，所以肺有病首先就会体现在鼻子上。而鼻子如果吸入了六阴邪气，最先伤的器官就是肺。如果肺功能正常，呼吸就会顺畅，就不会打呼噜。同样鼾声如雷，整日吵得别人睡不着的话，说明您的肺出问题了。现在女人打呼噜的也很多，原因就是平时不注意把肺伤到了。比如一些爱美的女性朋友，平时喜欢穿露背装，看上去的确很漂亮，但对于养生而言却是极为不利的。我们后背有2块肩胛骨，这2块骨头平时能把我们后背盖住。为什么要盖这里呢？因为后背有2个很重要的穴位，第一个就是肺腧穴，肺腧穴位于背部，当第3胸椎棘突下，左右旁开2指宽处，肺气就是从此处输送到体表的。肺腧穴往上一些，在肩胛骨边缘上有一个穴位叫破户，也就是魄进出的门户。我们常说3魂7魄，魂指的是人的精气，魄指的是人的心寒。魂与魄不是有里于外的，其中肝藏血，血摄魂，肺藏气，气摄魄，所以魂魄平时是藏于肝与肺中的。人进入睡眠状态时，魂是休息的，而魄却在工作。所以说熟睡当中，我们仍然可以正常呼吸，但是如果整日穿露背装，这2个穴位就会暴露于外。再加上现在办公环境中一般都有空调，冷气就会长驱直入，这样肺就会受伤。肺的宣降气机功能失常人就会打呼噜。比如很多人以前不打呼噜，往往是淋雨感冒后才打呼噜的。有的人不但打呼噜还打喷嚏，这其实就是人体的一种自我保护。因为风寒束肺，打几个喷嚏就可以宣通肺气，使气机通畅。古代医家还利用这个原理来急救，比如对于那些自缢、溺水而暂时昏迷的人，可以用通关散，就是用蛀牙皂角、细辛等盐酶吹入患者鼻中，让他打几个喷嚏，人就会醒过来了。陈国鹏的医学新物中就记载，就落水以其人，横浮水牛背上，沥出腹中之水，如无牛以蹬带之，遂用通天触鼻洒，吹鼻孔中的涕则活。这里的通天触鼻散就是通关散的加减方，目的就是为了宣通肺气。打喷嚏还有一个功效，就是治个你，也就是打嗝。黄帝内经中就记载了取缔止咳的方法。打嗝虽说不是大事，但很不雅观，特别是在重要场合。中医认为恶逆是胃气上逆。为什么要调肺呢？因为肺主一身之气，肺气降则周身之气皆降，会以草刺鼻涕，涕而已，无息而急，隐隐通矣，大惊之亦可以。领灸凿病中，一草刺鼻必定不安全，我们可以用柔软的纸代替，刺激鼻孔，打几个喷嚏就好了。如果说打喷嚏还有可取之处的话，那么打呼噜就完全是有害无利了。如前所述，打呼噜是气行不畅，气是用来推动血行的，气滞血就会凝，时间一久，体内就会产生淤血，淤血又会阻碍心血的生成，血不能上供于脑，就会导致脑缺氧，血不能上溶于面，人的面色就会发黄失去光泽，血不能供于心，就有可能引发心血管疾病。现代医学研究认为，一些中风心脏病患者会在夜间突然死亡，其元凶就是打呼噜。所以对于打呼噜千万不能掉以轻心。如何治疗打呼噜？你对于受寒引起的打嗝，怎样治疗呢？可以取花椒10粒，
用滚开的水泡，待温后连续喝几天就可以了。花椒不但可以食用，还有药用功效。道医认为花椒性辛热，有小毒，入脾胃、肺肾经。本草纲目中记载，它能散寒除湿、解郁结、消宿食通三焦、温脾胃、补右肾命门、杀蛔虫、治泄泻，所以用花椒泡水喝，便可以起到去除体内寒气的效果。另外，一些老年人还喜欢用花椒水泡脚，目的也是驱寒扶阳。还有一个原因也会引起打呼噜，就是痰阻气道。生活中大家可能会发现，爱打呼噜的多是肥胖之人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这是因为胖人多痰湿的缘故。痰是津液的凝聚，现代人是食大鱼大肉，鱼生火，肉生痰，这些食物吃多了，脾胃消化不了，这样就会形成痰湿。因此道医认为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。一个人体内有痰湿，就会影响到肺的宣降功能，气机不畅，人就胸闷气喘，痰阻气道，这就叫肺满。空气进入气道的时候被堵住了，这个人就会喘咳，睡觉时就爱打呼噜。对于这种情况，首先就是从源头上切断痰湿的生成，平时少吃大鱼大肉，多吃蔬菜，再用一些宣肺的药把痰液排出来。宣肺的药有哪些呢？最常见的就是陈皮。本草纲目中认为陈皮有3大作用：一是到胸中寒邪，二是破脾气，三是益脾胃。益脾胃便可从源头上阻断痰湿的生成，破滞气则可宣肺开窍，畅通气机。陈皮最常见的吃法就是做汤，比如陈皮排骨汤，但要注意冷水入锅，水太热了下锅会有苦味儿。另外还可以用来炒菜，比如陈皮炒猪肝或者泡水喝。这里给大家推荐一款山楂陈皮汤，有很好的化痰止咳效果。山楂陈皮汤制法材料：山楂40克，陈皮10克，红糖适量。制法：山楂去核打碎，陈皮切碎，加入2碗水煎汤，水开后加入红糖，待水剩下1碗时温热服用。服用方法：早晚2次温服。功效：行气活血，化痰止汗，适用于讲话费力、胸闷者。另外，丝瓜络秸秆也有宣肺化痰的效果。丝瓜络就是丝瓜老后采摘下来，剥掉外面的皮，去掉籽后得到的丝状物。一般人们喜欢拿它来洗东西，其实它还可以入药。本草在心中就记载，它能通经络和血脉，化痰顺气。如果家里有丝瓜络的话，就要充分利用起来，每次用5克煮水喝，1天1次，有很好的化痰通经络效果。本草通玄认为秸秆之用，为其上入肺经，肺为主气之脏，故能使中气下降。很多吸烟的人会痰多、咽痛、咳嗽、鼾声如雷，这时可以去药店买些秸秆泡水喝，既能宣通肺气，又能促进瘀痰排出，帮助排毒。古人云：圣人见微，以之萌；见端，以之末。故见相助而不知天下不足也。对于疾病也是如此，只有在它露出征兆之时，铲而除之，如此才能得享天年。好啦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可以分享给身边的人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